热水器大家基本都用过，明明都是插根管子烧热水，为什么有的就几百，有的却要上千呢？本期就带你把热水器的门道扒得明明白白。在圆筒里插根大号热得快，就是最基础的热水器。嫌一根加热管加热速度太慢，那就再来一根。这就是市面上常见的单胆双管热水器。但这种单胆热水器的通病就是每次都是整胆水加热，比较费电。这也好解决，把一个胆拆成2个，每个内胆里各配一根加热管，用的多就双胆，用的少就单胆。不仅体积小了，颜值也更高。现在新装的家庭基本上都首选这种了。作为烧热水的容器，内胆要是坏了，热水器也就用不了了。目前市面上的内胆工艺主要有3段式的和无缝式的。3段式是焊接的，焊缝多，工艺不到位，时间一长就可能会生锈漏水。目前市面上主流的是一体拉伸成型的无缝内胆，耐用性很高。但如果想要内胆抗腐蚀效果好，这还不够，还要看内胆材质。就国内电热水器几家巨头来看，美的珐琅内胆、海尔高筋内胆、卡萨帝钛金内胆、史密斯金硅内胆等等，这些内胆到底该怎么选呢？先说结论，无论是珐琅、锆金还是金硅内胆，它们都是在无缝内胆的基础上，只改变了最里层的搪瓷釉料，而且都是无缝内胆加搪瓷工艺的变种，所以都存在共同的优缺点。优点是价格便宜，缺点是在搪瓷脱落后，内胆会被腐蚀。不一样的是卡萨帝和 Como， 他们用的是钛金内胆，没有釉料，采用钛金加高分子材料的组合方式，提高承压与抗腐蚀的能力，当然价格也更高。大家在选购时记住这几个技巧，一个是烧制温度，往往温度越高，涂层越不容易脱落；另一个是内胆承压测试，一般500-600的电热水器写的是16万次承压，1000元以上做到了不低于150万次的承压，数值越高，代表内胆的品质越耐用。这些数值都会在产品页明确标出，大家可以认真看看。常听到的60升、80升，其实就是指内胆的大小，也就是机器的水量。目前主流的水量就是60升，3到4口人都够用。4口人以上或者喜欢泡澡，建议选80升。不过得注意容量大，机器也大，装之前先量好卫生间的空间。而且现在的机器都支持动态增容啦。举个例子，假设一台容量为60升的热水器支持5倍动态增容，当进水温度为28度，在边用水边加热的情况下，它可以持续输出300升温度为40度的热水。注意，所有的速热增容都是在28度的进水温度下测量的，像冬天进水温度可能只有3-4度，这种情况肯定是达不到宣称的动态增容倍数的。像用烧水壶烧水一样，热水器用久了，内胆也会结水垢，时间长了就会腐蚀内胆和加热管，所以内胆里都会放一根镁棒，牺牲自己和水垢反应来保护机器。但是镁棒是消耗品，2年就要换一次，换一次也不便宜，10年8年都够买一台新的热水器了。所以想要长期用的话，建议选择镁棒免更换的。比如说美的在镁棒材质上添加了稀土，延长了镁棒的使用寿命，正常是2年一换，稀土镁棒做到了8年一换，正好符合国标中对电热水器产品规定的8年使用寿命，也就达到了宣传的终身免更换镁棒。海尔则是通过升级内胆与加热管材质，降低镁棒的损耗，达到终身免更换镁棒。史密斯用的是电子镁棒，通过电脑板来控制钛金离子棒的阳离子释放，保护内胆。因为这种办法依赖算法和供电，所以往往在电子镁棒旁边还会再加一个普通的物理镁棒做备用。除了水垢，自来水中的泥沙、铁锈，还有消毒残留的余氯也很烦，沉淀在内胆底，影响加热效率。长期用这种水，皮肤也会干涩发痒。这2年新出的净水技术就很管用了，像什么活水洗、FOF 阻垢、小蓝瓶净肤洗等等。不过要注意一点，小蓝瓶是跟净水器的滤芯一样，是个耗材，大概2年左右换一次，一次100来块钱，可以带来更好的水质，这钱花的也值。最后说说安全问题，洗澡先拔电已经成为一代人的时代印记了。现在市面上的电热水器都带防电墙，不仅不用拔电，还能边洗边加热。普通的防电墙是先漏电再切断，海尔也就用上防电墙2.0，美的也用上了水电分离技术，直接从源头解决，所以选大品牌还是更放心的。关于产品推荐也给大家整理好了，最近的活动力度还是挺大的，1000出头就能买到既能净化水质又是镁棒免更换的圆筒机型了。海尔 GH7 主打的就是好水质，专利净肤洗4重防护，内胆用的也是更加光滑的全瓷无缝内胆，支持7倍动态增容，洗澡用水没有焦虑。而且作为防电墙技术首创的海尔，他家的电热水器全系列都用上了防电墙2.0，用电安全不用担心。美的 Q5S，
它的特别之处在于加热管，用了5G 聚能下至加热管，通过改变形态提升了加热速度，开机10分钟就能洗上热水澡，还有10倍动态增容，边洗边加热，水量完全够用。如果你已经习惯了热水器随开随用，那这款就很合适了。而且这款还给到了他家的活水洗技术，手动打开排水口排污，水质方面也不用担心。选扁筒热水器已经是主流趋势了，所以各家也都在这上面堆技术了。统帅小音浪 F7 Pro， 对它我只能说可为朕花心思就好。金刚搪瓷无缝内胆，13倍增容大水量，还有外置的小白瓶净肤洗，都不用多说，舒适度是直线上升。更有意思的还是在它的智能交互上，能语音操控，能听声辨人，还能边洗澡边听歌。这台热水器的目标用户就差写我名了。下一款美的 UD10 Pro， 不同于 Q5S 需要手动排污的活水洗 1.0，UD10 Pro 直接升级成了能自动排污的活水洗 2.0。当然，珐琅无缝内胆和免更换稀土镁棒这些更是标配，而且这个价位免去了后续的耗材花销，非常省心。第3款海尔 BK5 Plus， 这款是前不久发布的新品，它最大的看点是直接把镁棒去掉了，通过 AI 技术监测，自动释放电子保护内胆和加热管。从频繁更换到免更换，再到无镁棒设计，这些小细节上的进步，实现了真正的享受热水自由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还有什么想要了解的家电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